薰衣草森林台中新社创意生活流程里面重要的核心。你先开，你先开。要演哦。哎，不错哎。你是风吗？小心后面蜘蛛啊！超好拍照，这边有没有很好看？坐在这边拍一张有没有？南瓜超可爱的。好喷汁哎、欸！我直接拨开它喷汁哎、欸！愿望告诉山丘的许愿树，希望五五声网帅订阅破一万。哎、欸，对耳鸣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五五声网帅李美仙。今天参加了创意生活安心游程，秋天已到，秋意浓了，带大家来走秋赏行程，店家都安心防疫，带着创意生活口罩去台中赏秋行程一日游。第一站来到了雨林落雨松，入园要有50块清洁费，店家都有名字、温度跟酒精的防疫措施。为什么第一站会挑这个行程？是因为落雨松就代表秋天的一种气息，它叶子都很绿。因为我们现在是来的早，是初秋，还是有一点点黄啊。你们来的时候就可能是这种颜色就很漂亮了，有没有？现在来踩点落雨松可以怎样拍完美照？开始进来呢，这边是一大圈的落雨松，可以看到这个 motorcycle。很可爱的造景，这台摩托车可以10人坐吧？不用说什么双载了啦，直接10贴。第一站就可以在这边拍。再来，你们要被徘徊在落雨松之间的话，可以选在车子的对面这边，可爱的点点装置艺术。接着你面对摩托车这边往右边走，测验你诚不诚实，我们是不是老实的人呢？你有带钱吗？100块，不找零哎。那就跟大家介绍，想要买冰凉的来喝的话，这边有诚实茶水车可以购买，好不好？很够扎比，哇，好多哦！喜欢复古的感觉，你这边也可以拍一张。接着往前走，就会来到一个象征在这种东西，就可以沿着这条路往落雨松粼粼波光的池上面去拍照，走到中央的地方坐着，然后拍一整片。在水池旁边还有一区，这边的话落雨松的部分就比较松散，这个水池可以拍拍看落雨松的倒影。喜欢落雨松的朋友就是非常适合秋天的时候来这边，来这里呢不怕没有地方让你拍照，手机容量请准备好。离开前我们要上厕所的时候，发现他们的厕所也很可爱耶，感觉很好拍。第二站，秋天的时候大家都会想到去日本看枫叶，所以今天我们带大家来非常日式的车站——泰安铁道文化园区，来一个日式复古风格的拍照吧。一进来呢就是一个很复古的日式车站大厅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边门口就可以拍一张。拱康过来上来这边呢，我们就到了月台。月台这边有一个泰安车站的指标，我们就可以坐在这边拍照了。摄影手 ，Action！如果要来这边散步的话，好像蛮多地方可以去。最后一个拍照景点啊，你从这个铁道走过来，这边有这个古老的日式建筑物，这个是铁路的饭馆，就可以在这边拍。这两个点都很好拍，就刚刚落雨松还有铁道文化城这边。可惜我们不能去走步道，不然我觉得8号隧道跟花梁钢桥应该都超美。对，我听说花梁钢桥也是蛮著名的 IG 打卡景点。但是我们接下来还有其他的行程，所以呢，参考我们行程来这边拍照的朋友，请你空出一整天的时间，你就可以去走步道啦。创意生活安心游程，我们来到了第三站薰衣草森林台中新社。创意生活游程里面重要的核心，因为它有逛景点，又有游程，又可以吃又可以住，哇，只想要安排一个点好好放松的话，这里是不错的选择，通包了。薰衣草森林都有具备完善的防疫措施，进门前它就有量体温，还有酒精消毒，还有实名制。是，最后呢会提醒大家，我们都要全程戴上口罩哦。先去逛一下他们园区哪些地方可以美美的拍照。好，找个雷
蕾丝花园，有很多花花草草。对于植物盲的我，不太认识这些植物，但是只要可以好好的拍照，拍出美照、帅照，就是好的花园。就让我们来拍一波吧。发现了一个很神秘的地方，荧光 house。你先看，你先看。好妖啊！哎、欸，不错哎，荧光造景的小屋子，这样可以拍吗？搞不好会很水。我觉得这个背景还不错，有星星、月亮跟小熊跟鼠。现在到了紫丘这个地方呢，也是一个咖啡厅。除了这边有咖啡厅可以享用之外，后面这边呢，一大片的花园，然后那边还有旋转木马，还不来拍吧？旋转跳跃，闭着眼。如果我们要做旋转木马的话，到紫丘咖啡馆购买门票150块就可以达成了。超好拍照，这边有没有很好看？坐在这边拍一张有没有？南瓜超可爱的。这里啊，很多朋友一起来的话，或是家人，一人坐一个位置，拍那个画面就会很好看呢。全家福哎。很可以在全家福椅子上来，这边有一堆熊可以跟他一起拍照，就是薰衣草森林的友伴。 Hello， 你好。我们拍完了熊，现在去找许愿树。啊，这边这样拍很漂亮耶。我们到了许愿树这边呢，可以把愿望告诉山丘的许愿树。希望五五声网帅订阅破10000。哎、欸，有点耳鸣。超大声，风景很好哎、欸，你看，我们可以在这边拍哎、欸，这个椅子还有这个荡秋千来拍一下，好舒服啊！旋转木马再上来这边斜对面有一个森林美术馆，在这边，他们说森林是没有墙的美术馆，意思就是身处在森林里面的话，其实森林就是一座美术馆。有没有看到，很像一幅画？这边可以拍一张。游程的部分，它是一个晋升的仪式。薰衣草的香味带走不安宁的灵魂。什么？我真的是太需要了，因为我整个就是很吵闹哎，我需要一点安宁。好芳香哦，又有点湿。这边有一个香草市集，但是今天不是假日。想逛市集的朋友，记得下次再来哦。现在是秋天，但是我拍到薰衣草很像很大片的薰衣草田，但其实才这么小一块。我们现在从另外一条路上来到了这个年轮邮局，真的一系列上坡哎，对，好配哦。然后要介绍这个年轮邮局很特别，写明信片。这个年轮邮局啊，它很有趣的是可以挑选自己一张喜欢的明信片，我有三个方式可以寄送。第一个是寄给未来的自己，最长是未来的5年。第二个是寄给陌生人，陌生人是在这里写明信片的陌生人。最后一个是你想寄给已经不在的人，想念的人，见不到面的人，你可以把你对他的思念，或者是你有什么话想跟他说，你都可以把它写在这个卡片上。 That's right， 写好了，我写的卡片超可爱的。完成了插花，是2022年10月。好了，完成喽，好有趣。年轮邮局这还有这一排小小的邮筒，有没有？这边也可以拍个可爱的照片。创意生活安心游套丁岛，就是渡口假丁岛咯。这边真的是很棒，有的拍照，有的逛，有的住，又有的吃。那我们先来吃香草拌烤鸡，还有田园蔬食餐。这看起来很完美，这个超完美的啊，只是它是蔬食加菜哦，吃素的朋友不要担心。那我可以先啃一口吗？可以。哦，蛮烫的耶。哦，喷汁哎，我直接剥开它喷汁哎，而且很羞，嫩不嫩？而且你很夸张哎，流到嘴角。直接用鸡汁擦护唇膏，它的皮就是皮脆，肉嫩就是肉嫩，并不会就是暧昧不明的口感。我沾它的酱好不好？哦，对，他有说那个特别制作的迷迭香辣椒酱，这样很特别的味道哎，喜欢迷迭香的人会喜欢这个。田园蔬食餐里面有节瓜、南瓜、香菇、花椰菜、玉米笋，这个杏鲍菇很 juicy 哎。它的杏鲍菇跟这边的杏鲍菇一模一样，但是它很大哎。再我吃这个番茄，也是很明显香草的味道，够甜、够香、够 juicy， 好吃，嗯。
它的茭白笋虽然不会太大，它只有一点点肉，还是吃得到香草的调味的入味，吃起来就脆脆的好吃。它的汤感觉就是公司汤的概念，但是上面有放香草，很特别，就是清淡的咸汤，但是它有香草的味道。现在这种环境下吃东西的话，是蛮 match 的。我这杯是柠檬草水果冰茶，我这杯是薰衣草紫蝶苹果冰茶。看起来我的就好甜美哦，看起来我的就好骚啊，就是热带水果的风味。对，它的百香果味道真的好浓哦。我的话，它薰衣草香味的比例占比较重，苹果还有紫蝶的话就比较没有什么味道突出。总归就是这边的食物都非常的天然，鲜味足够，很棒，吃光光。嗯，秉持了客家人的精神，不要浪费 ，Hakka Spirit。这边有一个缓慢寻路民宿，哎，这边怎么这么多蝴蝶啊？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香妃来了，就是我，你是风啊。小心后面蜘蛛网。薰衣草森林呢，除了游程还有逛街拍照跟吃饭之外呢，还有住宿的哟。这边就完全有一种回家的感觉，感觉一进门好想坐下来打麻将。形容的想打，就很适合比如说过年过节来这边，哎，还是有仿佛在家温馨的感觉。就是大家在这波疫情结束之后想要群聚一波的话，这里很可以是首选。薰衣草森林非常贴心的为大家准备了小型的便利商店，它跟我们第一个景点一样是诚实商店哟，但是它可以自己找零。对对对，我们刚刚也不能找零，只是很可惜今天只能逛它的公共空间，因为他们今天有住宿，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来住住看的话，看里面的环境到底是怎么样，赶快亲自来订好不好。创意生活安心游程，吃喝拉撒睡全都有。现在来到创意生活安心游程最后一站，没想到这个行程可以来到第四站吧，有够丰盛。金峰农场，因为我们出外旅游还是要带点名产回去，但是比较特别的是我们要自己摘。一样都会有做实名制，还有酒精温度的测量及消毒，是100块一张采果券，那就可以带你去体验做采果动作。这边是接待处，等一下会有老板带我们去果园采果。阿嫩阿嫩绿地刚发芽，哎，这个很矮耶，我站不起来，毕竟我身高1.68米。你看这边好壮观哦，田园餐桌是吗？要握这样，不能这样哦，要握好哈、哦。好，好，你们就轮流剪哈、哦。好，蛮简单的耶，很漂亮啦，都可以啦。怎么分辨它碎还是不碎？就是蛮直，然后又圆圆的，又没有被咬破破烂烂。对啊，原来自采葡萄这么 easy， 跟你们说，来果园采果也可以拍得很时尚哦。你看陈帅哥老板很可爱，他用他的照片当包装。果农好像都会这样，就是品质保证，就是你认得我这个脸，我就是这个果农品质保证。支持在地果农，爱台湾哦。摘完葡萄了，好重哦，超好摘的，因为这里每一串葡萄都超新鲜，然后超大，看了你就会非常想摘它，很欠吃。如果你们喜欢今天赏秋台中安心游程影片的话，跟着我们的行程一起赏秋行，要再比赛是吗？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加小铃铛，铃铃铃铃铃，铃铃铃铃铃，铃铃铃铃铃。我的 key 是起不对，你的 key 不对，算了啦。来啦，干一下他们自产自销葡萄汁啦，新鲜的。直接干杯。干不了杯，是结冰水。好冰哦。但是很爽，很好喝哎，完全原汁原味，好喝。